是六龟区新法国小城乡探访文化之旅。八日上午来到法鼓山世界佛教教育园区进行参访，师生们特别体验了水陆祭相关活动的共修氛围，并一人带着一张祝福明信片回家，写下对家人与朋友的真心祝福。我们新法国小就在六龟区的就是八八灾后的一个受灾区。那一直以来这几年受到我们法鼓山的关注还有那个陪伴，那也借着这一次北上来做那个户外教学的这个因缘呢，那安排让小朋友能够更认识我们法鼓山的人文跟用心，所以我们特别安排这一次的法鼓山园区的参学之行。那这半天来呢，那在我们师姐们参学是师姐们他们的规划，然后用心引导之下，我觉得在因为整个环境一个敬教呢，让孩子们呢带到了这个环境就把心给那个静下来，所以在这个半天里面感觉到孩子在师姐们的引领之下，每一个孩子都能够很沉浸的参与学习，那让孩子也看到了我们整个园区的规划，那拓展他们视野。水陆法会师姐告诉我们要勉励一切的众生，把爱除了爱自己家人爱自己以外，还要扩及到爱所有的人，让大家共享世界的美好。接着走到一个角落，师姐要我们抬头看，有一句话，这句话是非常好的一句，我身为主任即将把这句话带回学校来教导我们的学生，甚至分享给我们校内的教职员工同事。那句话就是，转变我们的心念，世界因此而改变。转变我们的心念，世界因此而改变。意思就是说，我们不管遇到什么情绪起伏、不如意、挫折、负面情绪，我们都当下转念头，回到自然、自在、安定、法喜充满的境界，这样子，这个世界、这个生活就快乐在当下。水陆祭是法鼓山在大悲心水陆法会起建之前特别规划的慈悲观体验活动，今年并以转换心念，世界因你而改变为主题，希望能够接引民众踏上开启自信大悲、祈愿众生离苦的心灵之旅。即日起至11月15日，于法鼓山世界佛教教育园区开放体验。此外，也将于11月17至29日展开佛国巡礼，让民众先行感受到水陆坛场的殊胜庄严，并认识各坛的修行法门。